轻度台风凤凰今天11月12日上午的中心位置在鹅銮鼻西方约140公里处，以每小时18转31公里速度向东北东转东北进行。七级风平均暴风半径120公里，预测13日11时的中心位置在花莲东北东方约230公里处。目前暴风圈已进入南部陆地，对嘉义、南投以南及花莲、台东构成威胁。预测台风有逐渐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的趋势。目前凤凰陆上警戒区包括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南投、花莲、台东及恒春半岛应严加戒备。因台风及其外围环流影响，亦有短延时强降雨。今天花莲、台东及屏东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，基隆北海岸、宜兰、高雄、屏东、花莲、台东、澎湖地区及台北山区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，山区请严防坍方、落石、土石流及山洪爆发，低洼地区慎防积淹水。新头条新闻综合报道。